好，来线来看这个新北市刑警大队为这个馆长的抢劫案发生了后，就开始来抄可能涉案的帮派保护会，发动3届的行动，抓到20外个人。其中这个帮派一个姓刘的组长，每半年总算嘛去由警方甲砍起来。讲这颗卡到未少件的恐吓案、绑票案甲抢劫案，警方是怀疑讲这馆长的抢劫案甲伊嘛真有关系。 画面内底这群人伫咧5星级酒店内底，看到目标就过掠人，因控制对方行动，恐吓对方爱护手续费1000万。为这个被害者的3个人，拢是保护会内底重要成员，嘛拢涉嫌馆长的抢案。这摆警察经过半年，总算抓到姓刘的组长。我们执行拘捕结束。 36岁姓刘嫌犯，伫咧帮派集团内底角色，拢是伫咧管钱。伫咧去年6月来澳抢案，伊嘛承认有付予枪手走路费。我们有查出这个刘姓的这个组长有涉嫌来处理安家费的部分。那馆长案本案是不是也是如此？我们还在了解深入清查当中。警察长时间找证据调查，甲犯真侪件重大社会案件，保险会成员拢甲抓起来。 要来调查因犯的案件，敢个和别个案有任何关系？